本周政治事件会再次对市场造成较大的影响。大家好，我是莫妮卡·吉布森，为您带来最新的一周预测。今天与我连线的嘉宾是斯蒂夫·波普。斯蒂夫，在例行的会议上很有可能将会讨论是否转成货币战争，同时还将讨论资金控制和监管的相关问题。您预测本次会议结束之后会有哪些重要的信息？估计即将到来的二十国集团会议会类似于大多数的其他国际会议，一切都会是非常有秩序的和慢吞吞的。各国代表都将主要讨论他们想做的事情，但实际情况是各做各的。我个人认为将会就劳动力市场，特别是就业情况进行讨论，再次的重心会是不同阶层的贫富差距。此外还将对自由贸易条款进行商谈，在我看来这是非常重要的。不同国家之间的贸易确实应该更为自由，因为目前还有配额、禁运、关税等限制，中期来看，鉴于众多的限制和禁令，贸易将是无利可图。上周五我们得到了美国劳动力市场相当正面的报道，但今天中国令人失望的经济数据表现再次恶化了市场情绪。当然澳元再次成为了受伤害者，投资者正在关注中国下一步会如何应对。您对此有何看法？我认为中国政府将会继续干预货币政策和经济，他们已经介入过一次，但未必能够生效，因为目前的经济发展趋势并不完全按照政府的计划前行，这确实让人担忧。当然中国的经济增长速度已不复五年之前的时期，反过来这对资源的价格和澳元都形成了下行压力，成为受伤的对象。如果中国的经济增长速度在短期内没有出现增长，那么有可能中国会加大与俄罗斯的合作，他们会尽量简化两国之间的经济和贸易流程，这样的话就会使西方国家对其的影响缩小。明天将会公布一系列的经济数据，所有的这些新闻都对即将到来的选举影响很大。周四，行长马克卡尼将发表声明，市场参与者对近期英国央行决定保持利率不变反应积极，但上周五令人失望的经济数据引发了一些疑问。那么您是如何预测投资者对本周将公布的通胀率报告的心情的呢？还有可能的是马克卡尼会决定降低通胀率目标，因为通胀率水平完全可能会低于零，这的确是令人担忧的可能性。最新英国经济的一张王牌应该是该国比较稳定的增长，但现在来看主要的经济指标已经有所恶化，而这对当前的联合政府执政是不利的，特别是在大选还剩不到100天的时间内。我相信马克卡尼会再次表示有必要关注经济指标，很明显任何可能提供利率的意图至少要被推迟到年底，也可能会到明年年底。总的来看，尽管英国央行说得好听，但我们没有看到实际行动。本周德国即将公布最新的经济数据，尤其是周五即将公布该国的 GDP 数据，现在都在非常热烈的讨论有关希腊是否会退出欧盟的问题。但综合考虑英国的最新数据，您预测欧元对英镑未来的走势会如何？格林尼治时间今天上午11:30，货币对的汇率为0.7432，也就是说汇率基本上处于目标区间，之前曾遇到过一个较小的阻力位0.7420。个人而言，我认为该货币对汇率将会下跌，因为欧洲央行将会继续贯彻其宽松的货币政策，很显然这会使欧元贬值。英国央行原则上也是类似的情况，但英国没有那么大的问题。我个人认为不久的将来英镑对欧元汇率会暂时上涨，第一个我认为的下降趋势达到的价位会是0.7385，这个关键水平是0.7270的过渡价位。如果预测不对，汇率开始上涨的话，我提醒大家注意上层可能突破的0.7495位，这是一个略低于0.75的水平。如果汇率突破这个水平，同时国家的经济指标发生变动，汇率完全有可能达到0.7605。不过我个人还是预测该货币对的汇率未来会走低。斯蒂夫，非常感谢您的意见分享，
本次节目就到这里，更多精彩敬请关注杜高斯贝电视，再见。